我觉得你衣服买的太大件了，我觉得你裤子太宽了，应该要买窄一点。暗色系的衣服不适合你，你应该要穿亮色系的。哎，我只是想要穿帅一点，到底要听谁的才对啊？嗨，大家好，我是 Mark。不知道大家是否有这样子的经验，穿着自己刚买的新衣服上班帅一波，结果却被同事说哪里怪怪的，可能是说衣服太大件了，可能是说跟你的脸不搭，你心里还在想奇怪，明明试穿时在店里面照镜子看起来的感觉就很好看啊，于是你上班一整天都魂不守舍，看到玻璃就停下来照一下，去洗手间呢也在镜子前面端详许久。也许真正的问题不是衣服本身，也不是你的审美观，而是你没有一面好的镜子。我记得我人生中第一次接触自我检视这件事情呢，是小学的时候，常常被老爸嫌说讲话声音很难听。他常时不时就跟我说：“儿子，我给你一台录音机，你去录下你自己说话的声音，真的是有够难听的。”那时候呢，我就对自我检视这件事情非常反感，经过镜子时呢，都故意避而不看，那也不敢录下自己说话的声音。但这状况呢，在我几年前开始运动后，慢慢的改善了。因为看着镜子里的自己，身材越变越好，肚子越变越小，才慢慢开始有了自信心，也越来越能够在镜子前面检视自己。那为什么需要一面好的镜子呢？因为它可以提供一个相对客观的角度来检视自己的穿着是否有问题，或者是有哪些优点可以继续保持。毕竟从同事、朋友或是女友口中得到的意见，通常都是带有他们自己审美观上的诠释，不一定适合你，也不一定你喜欢。例如我第一次穿着我新买的靴子去上班时呢，我的同事看到马上就跟我强烈建议，穿靴子时呢，裤子的裤管绝对要卷到靴筒以上的高度，这样子才帅，人家才会知道你穿的是靴子。于是那天上班，我就把裤管卷起来，一整天都带着很得意的心情。妈的，我根本就是全公司最帅的男人，那些女同事一定都在偷看我。结果回到家一照镜子才发现，原本腿就已经比较粗短的我，因为把裤管卷起来，两条腿呢视觉上被截成了两段，变得更短更粗了。从此之后，我穿靴子就不曾再把裤管卷到那么高，而是把裤管放到刚好碰到鞋面的高度，这样呢，视觉上我的腿看起来反而更长更直顺，而这呢也是我自己最喜欢的穿法。挑选镜子时呢，确保你全身上下都能被镜子照到，不会被裁切。这包含呢从鞋子到头顶，因此呢，挑选一个落地型的全身镜会是一个最好的选择。在穿搭上呢，有一个很重要的观念，就是整体的协调性。不管你的衬衫或 T 恤跟你的脸再搭，如果你穿了一件跟上半身完全不搭的裤子或鞋子，那根本就是没有效果。反之亦然。这也就是很多时候你的穿着明明在全身镜前是很 OK 的，但在洗手间的镜子看起来就是怪怪的。这个时候呢，就别再纠结了，以全身镜看起来的样子为主，不要用那种挂在洗手间或是附在衣橱门板上只能照到半身的镜子试衣服。另外，照镜子试穿搭时呢，避免有任何东西挡在你的前面，因为穿搭是一种以感觉为重点的学问，任何挡在你前面的东西都有可能会破坏你在镜子里面的感觉。在尝试单品组合时呢，会挡在你跟镜子前面的东西，例如垃圾桶啊、风扇啊，最好全部都移开镜孔。当你不满意镜子里面自己的穿搭时呢，可以尝试看看各种不同的姿势，例如叉腰啊、抱胸啊、插口袋啊，甚至呢是在镜子前面来回走动。因为在现实状态中，很少人会维持站着不动，然后双手下垂，什么都不做的状态。但你在服饰店可以看到很多人呢，都是用这种姿势在试衣服的，然后全程带着有点尴尬的氛围。基本上呢，用这种姿势在试衣服很难会好看的。放轻松，动动手，动动脚，换个姿势，看一下呢你在 IG 里面最常看的穿搭照，看看他们都是用什么姿势，然后模仿他们看看。用自我挖掘的方法，试着找出问题点，找到新的单品组合。例如今天这件新买的上衣穿起来之后呢，在镜子里面看起来就是怪怪的。那第一步呢，就是先问自己哪里觉得怪怪的。那你得到的答案可能是，我觉得我看起来很矮。那接下来呢，你就继续追问，为什么会觉得很矮？是头很大吗？还是上半身太短？还是下半身太短？那你可能得到的答案是，我看起来头真的蛮大，所以感觉真的很矮。
那针对这个答案呢，你再继续追问下去，如果是头很大的话，一，那是不是穿宽松一点的衣服，或是衣长较长的衣服会比较好？二，那如果衣服不变的话，是不是穿宽松或是大件一点的裤子，能够平衡头大的问题呢？三，戴上帽子会有帮助吗？然后依照上面找到的几个方法来尝试找出更好的穿搭组合。虽然自我挖掘的方法能够让你找到一些方向，但很多时候呢，其实是没有办法当下就解决你的穿搭问题的。短期原因可能是因为你就是少了某些单品，或者你的衣服需要修改；而长期原因可能是因为你的审美观还没有到，或者是身材问题。所以当你试不出头绪时呢，拍下你目前的穿搭，然后写下你目前的想法，例如少了更宽的裤子，衣长太长，少了更厚重感觉的鞋子，或者呢单纯写下感受，太邋遢、太没精神、太单调等等。这样的方法呢，能够让你下次逛衣服时更有方向，更知道自己缺少哪类型的单品，也可以把这套你觉得有问题的穿搭穿去你常去的服饰店，告诉店员你的问题，然后询问他们的建议，或者请他们找看看有没有适合的单品可以帮你搭配。好看与不好看呢，并非非黑即白，而是一道光谱。你可能会因为想要帮衬衫找到一件完美搭配的裤子，花上非常多的时间精力，但最后呢，还是达不到你心中的那个完美形象，或是 IG 上面穿搭照片的样子。你会发现，因为自己身材及脸蛋上等等的先天优劣势，造成了穿搭上不一样的结果。这件事会让你意识到，根本没有所谓只要买齐哪些东西就会变什么系型男这件事。因为穿搭是一场培养审美观及自我实践的旅程，跟运动一样，需要花一定的时间才可以看出效果。所以不要把它当成是集满7颗龙珠就可以一劳永逸这回事。你要做的是试着了解自己先天的优势与劣势，然后接受它们，学会隐恶扬善。只要穿得比之前的自己再更帅一点，这样子就够了。放掉完美主义，你的旅程才会走得更长远。那最后呢，想要再提醒大家，穿着呢是一种以自身感受为出发点的行为。只要你的穿着符合当下的场合与环境，而自己穿起来也觉得很舒服自在，那就不要太在意别人的意见。好的，今天的影片呢就分享到这边，祝大家在穿搭的路上呢都能不断的进步。那有任何想法的话，都欢迎在影片底下留言。那我们就下次见喽。